I'm so happy. 我男朋友最好了，我们真是天造地设的一对。 You can never have enough photos. I don't want to forget a single moment. Hang on, we need another couple selfie. Where is everyone? Let's get ready for class. We're going to get creative. Ooh, tasty snack. I've got an appetite. Hey, honey, I'm gonna have a bite to eat. Oh no, you don't. What should we draw? Ah, I know. Smile for the camera. Oh, do I have to? I hate this. Don't argue. This never happens to Dracula. What the? This is terrible. We need to do that again. I'll be right back. Hey, I have an idea. This will be great. I need to make a quick sketch. Oh yeah, I'm so talented. Ooh, that's good. Okay, let's try this again. Smile, sweetie. It's wonderful! You're the best boyfriend ever! 按赞并订阅以收看更多精彩的影片。 Where is my true love? Darling, I'm here. You look stunning. You say the sweetest thing. Happy anniversary! I love you! Wait, what day is it? I forgot our anniversary! Wait, I know. I can use this. This is so handy. Oh, it's empty. That's just typical. What else is there? Aha, over there. Come on. There must be something. Oh, this is so frustrating. What's this? Garlic? I don't think so. He hates garlic. I'm all out of ideas. Why did this have to happen? He's gonna be upset. Flowers for me? I'm waiting. Where's my gift? Say what? This is awkward. We're done. No! Sweetie, come back! I can't let that happen! Hang on. I've got an idea. This might work. I have to make an order. I need fresh blood. Wow, that was quick! Ooh, this is his favorite! I chose well! Now I need a piece of cardboard. I'll cut a love heart out of it. Next, I'll need a strip of cardboard. I'll put this around the edge, just like this. I'll stick it in place. That looks good. I'll fill it with the blood packets. It's like a giant pinata! I'll put another heart on top. I need to cover it in red tissue paper. This won't take long. It's better than I imagined! Miles will love it! I can't wait to show him! Here he comes! Sorry, I'm late! Aw, you shouldn't have! I have something for you! You're gonna need this! We're playing baseball? No, it's for the pinata! Why didn't you say so? I'm gonna bash it! Take that! I'll pretend it's Van Helsing! This is amazing! Woohoo! You did it! There's blood inside! I'll bash it again! He's so dreamy! Yeah, I know. Thanks, honey. You know me so well. Mmm, delicious. I needed that. I love you. I love you too. Hey, do you mind? Time for gloves! I better get ready. Where's Miles? He must have had a late night. Let's begin. Pay close attention. Come on, Miles. Oh, I better pay attention. This looks complicated. This is boring. Tell me about it. Class is over, finally. I'm happy to hear that. Miles, come on here. I'm getting worried. He's not picking up. Wait a moment. Miles? Are you in here? Open up! Where were you? I need my beauty sleep. We'll talk later. Oh no, he didn't! Don't you dare close the door on me! You think you're so special! Gotta go. Miles! Get back here! Don't you
Fly away! I knew I should have dated Frankenstein! And then, 并订阅以收看更多精彩的影片。啊，休息时间。啊，有蝙蝠。他人嘞 ？Really？ 嘿，快点！哎呀 ，What？ 我好像喝太多咖啡了。蒜头呢？放松，我们只是需要你帮忙。我们要生宝宝了。宝贝，宝宝好像要出生了。啊，我觉得不太舒服。怎么回事？跟我来。哦不，糟糕！别惊慌，深呼吸就是。好啊，似乎挺简单的。我看一下啊，这还真可怕。医生，你有听到吗？这正常吗？我死也不想靠近那个，你看。紧急情况！但我得拍个照，该怎么办？该怎么办？别问我，你才是医生哎！冷静点，这真是前所未见哎！你们得帮帮我！怕死我了，抱住我啊！怎么回事啊？哦，你们看，哦，终于结束了。我有错过什么吗？你当爸爸了，真傻眼呢。做得好，各位。所以是男生和女生，还是蝙蝠？哦，他眼睛跟我真像。我得把这些照片卖掉，肯定发大财。哦，讨厌！我真是开心爆了。笑一个。我超讨厌磨牙齿的，感觉有够蠢的，但还是得做。Bill， 我有吓到你吗？你穿着什么？我自己挑的，很棒吧？吸血鬼该穿黑色的。等等，那是皇冠吗？重点在于配件啊！假装你没看到这个，我可是100%纯吸血鬼。这由我来评判哈。我在哪？这可是吸血鬼最难的考验了。哦，完全没读书啊！等等，那是镜子吗？真的吸血鬼可是讨厌光的。嘿，别照我！啊，照到我自己了，这挺好笑的。不，才不！来试点其他的。嗯，好啊。看纸飘起来。嗯，哈哈哈哈！我可是用意念在控制呢，这真吸血鬼的力量。真棒的魔术！换你。我可以的，飞吧，纸飞吧！成功了，瞧它飘的。等等，怎么会？或许我低估它了。可不能让它看到线，不是只有它会用各种花招呢。最好快装没事，就这样吗？还没完呢，看好啊！哇哦，你颠倒了，你怎么就不会头晕啊？我可是吸血鬼，与生俱来的，这就是我们的天赋。换你，你要我照做啊？嗯，没问题。等我一下啊、哦，我等着呢。通常不会这样了。等等啊、哦，你不是吸血鬼，这可让我不太高兴啊。这个不太妙，只有一个办法了。傻鬼！哼，幸好我随身带蒜头。先闪了，真期待。所以这是我的房间。棺材在哪呢？你先坐，我马上回来。这真是噩梦啊，有够亮的。你这野兽别过来。啊，我你可惹不起的，过来这里。哦哦，他回来了。希望你喜欢苹果。谢了。这给我吃的嘛。嗯，真脆。我的牙齿。超痛的。有个无敌痛。真抱歉。为啥？你干嘛这样？快想办法。别担心，我打给医生了。快点啊。Hello， 我们需要你的帮忙。我觉得很不妙啊，这灯
当真自演，快关掉啊！灯掉了，不，别过来，别伤害我。Hello 啊。嗨，张开嘴，这不会痛的。你保证？我知道我在干嘛。好啊。我改变主意了，别犯傻了。好了，完成。现在来亲亲你的牙齿吧，很快就会变闪亮了。听起来不错。不，别这样，其他啥的都好。别动。不过其实挺痒的，瞧那脖子，真多汁。我得忍住，看起来真完美。哇哦，笑一个我看看。这样如何？你自己看看。嗯，真不错。你真是牙刷艺术家哎，他们若被血遮住就太可惜了。真高兴你喜欢。我的免费午餐要走了，回来呀。又是个满意的客人。这怎么样啊？我想吸你的血。嘿，进行的如何啊？嗨，我们才刚弄完呢。超痛的。糟糕，我的牙齿，这真丢脸。真累的一天哎，终于到家了。吸血鬼的工作永无止境啊。生日快乐哟。啊，你们记得啊？当然了。真是太麻烦你们了啦。我认真的，真的。哇哈，这真讨厌。我超爱这首歌的。瞧瞧这舞步。这真棒。你们准备了蛋糕给我。许个愿吗？阳光。这大概不是什么好主意。算了，反正他也觉得很无聊。我们还是能好好享受。按赞并订阅以收看更多精彩的影片。好了吗？好哟。不给糖就捣蛋。说好的恐怖风呢？这个拿些糖果吧，别再回来啦。感谢你的糖啊。他人真差。哇，成功，救命啊。你怎么啦？哦，睡得真好，不过该醒哦。好吧，起床咯，今天肯定会很棒。凯莉，走吧，今天终于来了。一天从刷牙开始，清爽多了。修一下牙哦，脖子肌肤还真厚。拜拜喽，小鸡，祝你今天愉快哦，好好享受黑暗吧，宝贝，妈妈爱你哦。普通女孩以及吸血鬼的精彩相遇。嘿，那什么啊？嗨，凯莉，突袭考试啊，幸好我有备而来，可爱吧？不觉得耶。哦，瞧那些问题，得找个笔。古风羽毛刚好能用，感谢啦。但还是不会啊。克莱尔肯定知道耶。就是这样，我饿到受不了了，真想吃披萨，我唯一的真爱啊。披萨我才不需要，里欧应该会。这什么味道啊？还不错呢。
当作没听到好了。就是他。嘿，莱西挺用功的，告诉我答案吧。赞哦，那我照抄咯。莱西万岁，挺简单的，我都会呢。我也是，感谢你啊。何必读书呢，我说。第八题，好哦。还有最后一题，乔伊有什么打算呢？哦，乔伊，哎，我不喜欢他，你认真点行吗？第五题答案嘞，完成喽！以为能瞒过我吗？说清楚，我真蠢。不是我的错，别吼了。嘿，我知道怎么解决。耶、看我的操控术，你想给他们满分？满分。做得好，真为你们骄傲。这才对嘛。爸妈肯定会很骄傲的。凯莉呢？不是约储物柜前吗？你找我吗？凯莉，我只是小睡啦。你也太苍白了，天生的。我知道，等我一下哦。你有看到吗？没有啊。抱歉，我忘了，相信我吧。一点腮红，美貌提升。有气色多咯，但还能再加点料。哦，这才对嘛，杰作啊！郑重欢迎凯莉登场。还行吗？等等，你上哪啊？今晚有装扮大赛耶。你真的想去啊？会很好玩的。那报名啦。莱西和凯莉报名成功，该怎么装扮你呢？这是我的衣柜，有点暗，就是我好像没有什么能用。什么都没有吗？别丧气啊，有你喜欢的吗？好像不太适合。有粉色系吗？这些都不行。哦，快好了，快好了。等等，我有了，我看看哦。听着，喝下去。好哦，效果直到午夜12点，所以不能待太晚哦。干杯！味道还不错哎。起作用啊！你真是闪耀无比耶！耶！万圣节快乐，大家！哇哦，那是莱西吗？哇哦，还有凯莉！哇哦，有莉亚哎！压压惊哦。我超适合扮吸血鬼。哇，你吓到我们了，吓死你，吓歪宝宝了。哇，等等，换我吓到哦。 Hello， 感谢各位光临，
该来宣布优胜者了。现在几点啊？恭喜莱西！谢谢各位，我想感谢许多人，特别是我的闺蜜凯莉。我也想感谢某些同学。来看看哦，有一堆人我想感谢。Hello, now you're right, sunshine. We shall greet. Whoa! Yeah, we need to let this known. And then, guys, start search. 没时间了，午夜了。莱西，快收尾！哦，别再说了。哦，你的装扮，那一点也不可怕。怎么大家都在笑我？哈？别笑了，大家，我得赶快离开。早跟他说了，这本书完全停不下来。搞什么？小心！我全身充满活力。糟了！啊，这到底是怎么样啊？抱歉，对不起。离我远一点嘛！你不能小心一点吗？刚刚随时被你把牙齿弄断来。哦，那是什么？你刚刚……嘿，我在看呢，真是太棒了。等等，你觉得你会赢吗？那个给我啦。现在我已经听过所有的事情了，就是这边了，司机。红地毯准备好了吗？我最爱出风头了。啊，真是美好的一天，幸好我涂了防晒乳。吸血鬼还是小心点好。小心点！哇哦，看看那边，你看起来好光鲜亮丽啊。是啊，我知道。我的裙子，等一下，不要。你在干嘛？也太尴尬了吧！把你的皮绷给我吧。你想得美。给我！哇哦！这正是我需要的。我通常不穿黑色的衣服，但这个应该有用。嗯，不错嘛。刚刚发生什么事啊？都是那金发女郎的错，大错特错。来看看吧，在我身上不错的说。我超爱的，你认为呢？我实在难以置信。嘿，快给我回来！好像有什么不太对劲，但是什么呢？啊，我需要耳环，没有耳环装扮就不完整。来看看这里有什么，好多选择啊！啊，这一对如何？不确定啊，不，感觉不对。哦，这是什么？这上得了台吗？算了，等一下，也许我可以用呢。该来展现创意了。我需要一张卡片，先在上面画一个圈。接下来要红色的颜料，用画笔轻轻的在圆圈周围画几下，这样可以创造质感。现在可以换颜色了，要画一个黑色的小圆圈。看起来很棒哦。现在在上面涂上胶水，然后把刚才那个塑胶拿来，把它压在画上。记得要对齐哦，然后装上一个耳环钩。哇哦，真是完美！这正是我需要的，完全就是我的风格。哦，有人打电话给我呢。嘿，你那边怎么样？嘿，女孩，我正在做准备呢。哇哦，那是新的耳环吗？我想要看看。仔细看吧。怎么样？很不公平哎，人家想要那样的首饰。等一下，这边肯定有东西我可以戴。哦，这些实在太普通了，根本应该被丢进垃圾桶。啊，那是什么？是我点心时间吃的苹果。其实我有一个主意了，我需要一些耳环钩，应该不会太难的。把耳环钩插进苹果里，就这样，我有新耳环了。谁需要去珠宝店呢？超爱的，我需要记录这一刻。哇哦，太酷了！快点啦！好兴奋呢！啊，我最讨厌等待了。我知道了吗？看路啦！你有什么问题啊？你可以退后一点吗？我需要在人群中脱颖而出，这对我会有帮助。这是我的秘密武器。来吧，这会让我的笑容完全不一样，就像在我口中开配对一样，其他人不会有机会的。看看这个。你的牙齿怎么会尿啊？
我怎么和那个比啊？这下输定了。不，我不会放弃的。等一下，我想到了，我可以用我的法圈啊，非常简单哦，就会解决所有问题的。但我还需要一样东西，我的耳环。把钩子拆下来，然后把它们放在法圈上。当然，我需要很多个，把它们排列好，这样应该够了。哇，这正是我想要的，来试戴看看吗？你在做什么？嗨，你还好吗？从来没有比现在更好过，看看我的新笑容，一定得看吗？啊，谁把灯关了？没事的，交给我吧，只是有人把开关关掉而已，看吧，没什么大不了的。你可以从地上站起来了吧？我很怕黑，怪物通常都是很黑的时候出来。真的吗？就告诉你吧。我是比赛的评审，让我看看你们的笑容吧。当然。啊，好累哦，真想待在床上，但我得开始准备了。上学时间快要到了，哦，真的很烦呢，这样肯定会花很多时间。要不来试试不一样的东西好了，反正我想要换个新造型，来绑辫子好了，怎么样？看起来更糟了，哦，真的很讨厌呢。等一下，这是在开玩笑吗？现在不能穿这个了，但是可以拿来用哦。只需要修改一下，在侧边剪个洞洞，像这样，这样应该就能解决问题了。把裤袜戴到头上。然后把头发从洞洞拉出来，接下来把头发缠绕在裤腿上，确保要绑紧绑好。另外一边也一样，然后把它绕到背后，把它们绑起来。现在耐心等待即可，终于可以放松一下了。那是什么？哦，对好，揭晓真相的时刻到了。希望会有效，真相大白了，来吧！哇哦，也太棒了吧！看看头发卷得多自然，轻轻甩一甩，来个慢动作镜头吧，根本像去了美容院一样。我需要新造型，来找点灵感好了。这个还不错，至少比我的头发好多了。哦，得想想办法才行，但该怎么办呢？等等。有了，我的旧卷发棒。哎呦，看看这些蜘蛛网，赶快开始动手吧。哦，就知道天下没有这么好的事。现在该怎么办呢？只剩一件事可做了，我需要购物。这个我要了。有人在吗？哇，送到了，也太快了吧！嗨，特别快递，这是给你的。等等，慢着，这个是你吗？啊，你说什么？啊，你是粉丝对吗？你真的超棒的。给我一分钟哦，还真有点饿呢。而且你看起来很不错，真的挺需要的。我最爱外带的食物了，真的非常方便。现在可以来帮头发换个造型了，所有困难的工作就交给他吧。先把它放在头上，然后把头发缠绕在上面，很快就可以了。迫不及待要看成果了。其他吸血鬼肯定会超羡慕的。现在要把它固定好，完美。我觉得自己超像美杜莎的，一觉醒来就会有梦寐以求的头发了。啊，该起床了。我刚刚做了一个超棒的美梦，我开了一家血库呢。哦，我的头发，来把这个拿掉吧，超想看我的头发变成什么样。哇哦，太棒了。超华丽的，没错，就是我。我从来没有这么美过，肯定要炫耀一下。哦，安妮，我怎么不记得外面有那么黑呀？拿些东西，很快就走。Hello， 应该是咖啡喝太多了。啊！救命啊！这吸血鬼超矮的哎。然后这个又那么高，他们每次都逃跑。哎呀，吸血鬼完了。嘿，你不分享一下吗？好吧，这东西碍手碍脚的。
刚才好渴啊。我懂，但看来这些家伙有访客哦。吸血鬼，很可怕对吧？肯定有鲜血，我来了，在附近了。嘿，我就知道，新鲜暖乎乎的血，你们被逮个正着，只剩下一件事了。不，不要啊，这不是血了。是16只，看，还自以为嘞，烦人！你以为你很可怕吗？我，那东西有够小的。哈，好啊，再试一次。它坚不可摧耶，只剩下一个办法了。哦不，不要丢我！那东西超大的。哈，跑！天哪，那男人也太准了！哦不，刚才是最后一只，可我才刚热身呢。看来不是哦，下次见了。好，进去吧。下一个，快点，别停啊！对真场，拿着，我应该可以杀出一条生路。真的假的？等等，听尖叫声吧。是什么？哦，那小吸血鬼太可爱了。哦，超想抱他一下。让我喝血哦，人类好坏哦。你吓吓他们，快点。让我给大家示范一下。吸血鬼，大家快逃啊！给我你的血！还有电影的前排座位，不要伤害我们。走吧，百试百灵。哎，你们害怕的样子好可爱哦！哇，超多血的，不要看门后面。我干嘛选恐怖片看呢？天哪，怎么有人来？好，武器准备好了，来把这个挂在门上，这里不准吸血鬼进来。哼，小声点，他会听到我们的。很好，他没注意。看那粉嫩的肉，等不及大口咬下去。我来了，等等我。大蒜，哎，你不来吗？哦，还好我躲开了。你也完蛋了，我可以喝双份了。他根本没察觉我。什么？这里也有大蒜？我得走了。这招真的有用哎，得多买一点才行。哎呦，这些头骨很硬哎。你乖一点，先生。你怎么对人类这么着迷呀？我对购物比较有兴趣。哦，这个正合我意。然后我们等送货。这么快送到了，马上回来。来咯，一定很棒。啊，比我想的还大呢。哦，很重呢。啊，可以的。好，快到了。啊，欣赏一下，有蜘蛛网，什么都有，像过生日一样。你觉得里面有什么？
马上揭晓了。哦，空间超大的，铺的是高级丝绒呢，太酷炫了！哇哦，里面有位置让我进来吗？拜托了。哦，乖孩子，你可以进去一下下。哇哦，这里面好赞，好阴森呢。树也是死的，跟我一样呢。这地方超赞的，我已经一千多年没参加过派对了，但舞步可没忘哦。进去吧，检查身高，又高又美，看，可以，玩得开心，到你了，小家伙。我跟他一起的，不行，要量身高，我不可能那么矮的，看，不行，太矮了，不会吧，你走吧，不让我进去，只好自己解决了，这个应该可以帮我增高。把袜子脱下来，卷成这样，这样就可以高一点了。很好，看起来没问题了。再试一次吧。现在够高了吧？可以吧？就知道没问题。狂欢时间到哦！还真有点怪。嘿，是谁给我的礼物啊？投影？当然不是。啊！是蝙蝠，是蝙蝠！把这些东西从我身上拿走！谁会做这样的事啊？一看就知道是你干的。哈哈，真的很不错呢。该以牙还牙了，我要先把脸给弄白。连眉毛也要。接下来呢？画上这些符号，像这样来画发际线。幸运的是，我的头发已经是黑色的了。再配上浓密的眉毛，然后是眼睛。红色让它们看起来更为深邃。然后黑色看起来会更加的疲倦。你好啊，皱纹。我已经活了好几个世纪了，对吧？是的，肯定需要更多的折痕。你还可以用紫色来进一步的细化面部细节。哎，效果出来了。垮下的双颊。下巴再来一个凹槽。可不能露出粉色的皮肤呢，黑色越多越好。那么接下来呢？牙齿。这个东西刚刚才吸过血呢。哎，别担心了，这只是个化妆嘛。向吸血鬼之王问好。数学课上面见喽。嘿。是谁把灯给关了？我没看到有人呢。嗯，那东西怎么了？嗯，算了，肯定是停电了。嗯，那是什么？嘿，是谁在那儿？那是纸条吗？哼，有点奇怪呀。现在我好紧张哦。我要读一下吗？这是给谁的？像一张卡哎，转过去。你好，好家伙，是，亲爱的，我是德古拉。不啊！
看了这么多化妆教程，真是值得啊！哈，又是一个电影之夜。不幸的是，是在 Brian 家里，他总是不停的说话呢。只能调高音量了。我还是可以听到你的声音呢。拜托。哈，已经是最大声了吗？该补充零食了耶。哎，两位，我很快就回来。希望他永远都不要回来。他有闭过嘴吗？我知道让他安静的方法。 Chloe， 对了，用你的尖牙来咬我。啊？不，不是认真的啦。哦，好好诶。在一张羊皮纸上用热胶枪制作一个心形。其实最好做两个，我们现在把它们放在一边晾干，用特殊的化妆胶把干掉的胶粘在上面，用化妆海绵把它跟你的肤色融为一体，用黑色的眼线笔填充中心，然后轻拍上红色的化妆品。假血会让它们看起来更为真实哦。用红笔在咬痕周围打点，看起来呢就像是溅出来的血一样。哎，找到我的零食了。什么？David， Chloe 是真的在做那件事情吗？我必须出去。再见。成功了。干得好。啊，看看这对小情侣。你腿上是什么？给我的是什么？谢谢啊。我也有东西要给你。哇，你有记得我们的周年纪念日？你认真的吗？这是在搞笑吗？我必须接个电话哈，不好意思，时机真好。他想给我大蒜是吗？好啊，我们可以这样玩玩。拿出大蒜头，戳穿它，然后融化一碗巧克力。是的，把那玩意儿完全浸入。看起来不太像大蒜了，对吧？服务员，等一下把这盘东西拿过来 ，OK？ 嘿，抱歉啊，工作电话。先生，你的巧克力。我没有点这个，但是我是不会拒绝免费巧克力的。好哦，一大口。这是大蒜吗？我需要水，现在。真的是有史以来最糟糕的味道。祝你快乐啊，宝贝儿。这跟你又没有什么关系。好吧，那我去拿小票好了。嘿 Brian， 他想在咖啡厅见面，那我最好打扮打扮。皮夹克，我穿起来肯定很好看。我忘了我没有影子。有的时候当个吸血鬼真不容易，真希望我可以更像人类一点。Hey David， 告诉我看起来怎么样？一般吧。认真的吗？但是我想可爱的来个约会。化个妆怎么样？你来给我化妆吗 ？OK。
这东西你涂了还不够。哦，是的，这样好多喽。这样才叫做漂亮嘛。不用谢哦。玩得开心点。嗯，他在哪里啊？哦，糟糕，没人看到吧？给我过来！啊，嗨，布莱恩，是我，克洛伊，你真的？不好意思，我迟到了。哇哦，那是克洛伊对吧？所以，哦，对不起，等等啊。哦，好哦。他丢下我跑了，难道我的牙齿里有东西吗？哦，我需要照镜子。哦，啊，我应该准备好上课了，不过要梳一下头发。搞什么？那是谁？发生什么事了？你有事吗？长那么帅还真不简单。等等，你是吸血鬼吗？我从来没有看过吸血鬼呢。那你现在看过了，也不能怪他们了，毕竟看看我。哇哦，好酷哦，也许我也能成为吸血鬼。我们两个很登对哦，你觉得怎么样？想咬我吗？很多只哦。什么？我在等哦。你说真的啊？才不要呢，有些人真是。嘿，会来吗？对不起了。哦，非要这样是吧？我们走着瞧吧，他会后悔的。我真的应该去看牙医，好痛啊。你可以安静一点吗？人家在看书呢。哇哦，真是精彩啊。我好饿，该过来吃点心了。妈帮我带了很多美食呢，来看看有什么。嗯，新鲜的眼珠子，美丽又有弹性，让我都流口水了。嗯，美味极了。爆浆那一刻最赞了。我知道了。什么声音啊？哇哦，你看 Justin 的牙齿。咬一咬。好尖锐啊。倒是我也有那样的牙齿就好了。哦，继续做梦吧女孩。Emily 在干嘛？该做指甲了。老实说这堂课真的很无聊。嗯，那给了我一个主意。没错，这可能行得通哦。先拿出假指甲，他们会很完美的。然后需要牙膏，然后把牙膏挤在指甲上，只要一点点就好。然后粘到牙齿上，牙膏会像胶水一样发挥作用，这样我就有獠牙了。哇哦，好恐怖哦！赶快来试驾吧，来咬一口苹果吧。嗯，不太行，还不够尖锐，真是失望。不管了，至少我看起来很棒，希望 Justin 会喜欢，这样或许他就会注意到我了。那颗眼球闻起来真香啊，真高兴下课了。哎呦，我的屁股，来把书放在置物柜里。哦，好重哦，我可不想一整天都背着他们。一会儿见了老师，就今晚吧。哎呦，你那扇门打到我了吗？希望没人看到。哇哦，他真梦幻，他穿披风真是无敌，根本就是完美。这骨头好多灰尘啊，还是等一下再清理好了。哦 ，Justin 有东西掉了，是一本时尚杂志哦。这些书不需要了，该上下一节课了。嗯，附近没人了，赶快拿走他的杂志。哇哦，这正是我需要的，大家都那么华丽，原来吸血鬼都这样穿啊。也许会有什么灵感。你看，超可爱的，穿在我身上一定会很好看。但我穿错颜色了，吸血鬼又不会穿条纹上衣，除非我的包包里有其他衣服。怎么没早点想到呢？果然有衣服可以用。我还需要一些东西，来改造一下吧。把它们放在平面上，然后从上衣的中间剪一刀，把下面三分之一拿开。接着我需要模板，
我把模板剪成了嘴唇的形状，这个放在中间的部分，然后在旁边空白的地方涂上口红胶，要小心一点，不能动到模板。好了以后，亮粉拿过来，当然要用红色，拿一把刷子沾上亮粉，然后慢慢的搓一搓它，这样亮粉会均匀的落在衣服上，所有涂上胶水的地方都要这样做。哇哦，看起来超棒的，我很满意呢，来试穿看看。哇哦，真适合我，超爱的。哦，别忘了 Justin 的杂志，以后可能会有用。希望他在里面。啊，他在那边，而且超级无敌帅的。水晶球啊，水晶球，谁是最帅的吸血鬼？啊 ，Dave， 谁是 Dave？ 再试一次。我，哦，你人真好。我只是在开玩笑啦，当然是你了。瞧瞧你的牙齿，太赞了。那我们下次再聊了。亲一个，给我打电话，我得走了。拜拜。什么？那女孩是谁啊？她有什么我没有的？人生真的很不公平，她还以为自己有多特别，头发又黑又华丽，完美无瑕的雌激，暖暖，看了就恶心，把我好心情都给毁了。现在还得上这节蠢课，这些男生我受够了，尤其是吸血鬼。等一下，这是哪儿来的？我怎么不记得有这捆线？等等，我想我有一个主意了，而且是个好主意哦。我需要快速改造一下，首先涂上眼影，我选了这个淡淡的粉红色，然后混上一点黑色的眼影，这样会有烟熏的效果。接着把线拿过来，在黑色化妆品上拉个几下，一定要全都沾好沾满，应该可以了。然后把它按在脸颊上，把线往眼睛上拉，像这样，它会留下一条细细的线条。继续重复这个动作，然后再涂上更多眼影，看起来不错哦，看起来非常戏剧化。接着要沾上红色的化妆品，这是画嘴唇用的，这个部分会使用细笔，从嘴角画出细线，看起来像血迹一样，大家觉得如何？够吸引人吗？该来展示我们的成品了。Oh yeah， 厉害哦，女孩们，现在只要找到 Justin 就好。啊，有人在吗？哇哦 ，Mindy， 真的是你吗？你看起来真棒。你真的这么认为吗？我的意思是，哇哦，我是认真的。我想连我的心脏都漏挑了一排，你自己看。你嘴巴真甜，虽然这实在有点恶心。我有个点子，你咬我一下吧，咬这边。什么？你要我咬你吗？在学校？好，没问题。我的天哪，美梦要成真了，感觉如何？比我想象的还要好。这个长生不老的妆容真适合你。我们走吧。嗯，好吧，你可以进去了。哇哦，他真幸运。哇哦，我的第一场配对，这斗篷很适合你啊。下一位，真期待耶。嗯，好啊，有何不可？这一切是真的吗？哇哦，谢谢。这是我该做的。下一个是我。不，别想，你看起来简直是人形大蒜，去去去。啊，等等，或许我可以改变你的想法，这给你，把它拿走了，拜托，我求求你了啦。住手，给我滚。你还真是讨厌的吸血鬼。是啦，你最好别再来烦我啦。真难过，我该怎么办？啊，那什么，等等，如何变成吸血鬼？这正是我所需要的。哇哦，真幸运，我最好来准备了，有很多事要做呢。嗯，首先是什么呢？啊，牙齿，这挺重要的。好讨厌，我的牙齿一点都不尖，世界超残酷的，我需要帮忙了。看我快速打个电话。等等，我得接这个电话。 Hello， 你得帮帮我，赶快来啦。有我在，不用担心，先闪了。啊，哎，但我牙痛啊。怎么了吗？太糟糕了啦，你看，我想要参加吸血鬼派对，但我却没有尖牙。啊，就这样，我闭着眼睛也可以帮你弄出尖牙。太棒了，但你还是睁着眼睛来吧。别动啊，哎，快好了。
还真难呢，但我想你会喜欢的。我看看啊，等等，这是兔子牙啦，不是这种的啦。我想当吸血鬼啦。什么？哦，也许胡萝卜可以让你高兴起来。好了，我处理一下了，这才像话。但愿了。哦，讨厌呢，你做了什么啊？这可是我最好的作品。哦不，它是很适合你了，第三次肯定没问题。希望你有做好。哦，完美耶。咦，这太酷了，我爱他们。来，这你应得的。哦，我发财了。我是说，有需要就打给我哈。嗯，也许我会吸你的血哦。嘿嘿，第一件事完成了，可以把它从清单上面划掉了。接着呢，妆容跟眼睛，这应该没多难啊。你好啊。等等，你是刚那个牙医吗？不，当然不是啊，虽然刚才那个牙医很帅了啊。等等，好吧，你说服了我，我们来开工吧。这可能会花点时间啊，我的意思是瞧这个头发真恶心啊。别担心，我知道该怎么做哈。跟我的小朋友打个招呼吧，看我把他的头发给扯下来。啊，你这怪物。等我一下啊。可恶。哎，这样好多了。这怎么，哎，算了。哦，真时尚。把你眼镜拿掉，这个超模糊的耶，你会习惯的了。哦不，怎么了，是痘痘是不是？我有刚好可以用的，别动啊。哇哦，就像芳疗美容日呢，你的皮肤马上就会焕发光彩了。等等，妆容，亲爱的，我们得好好的突出你的眼睛，该来创作艺术品了。准备好了吗？我生来就准备好了。我先画点眼线啊，绕着你的眼皮画，做出一个轮廓。哦耶，这太棒了，肯定会轰动好几个世代的。你真的这么想吗？哦，我感觉我自己超美的耶，你真是个化妆天才，我真是又美又狠呐。哎，我还没完呢，我说了得来突出你的眼睛，戴上这个隐形眼镜肯定会让你眼睛大不同啊。哦，我喜欢这个点子。幸好我的手很稳，不然就崩溃了。别动啊。哇哦，又成功了。我可以看一下吗？啊，这真的是我吗？哇哦，我真不敢相信哎。你是不是忘了什么？哦，对了，拿。嘿，剩的呢？超值得的，你最棒了。哎呦哎呦，我可以把它给化掉了，进展的真顺利呢。接下来是衣服。好，我需要点吸血鬼风格。哦吼，我要去度假喽。哇哦，你慢着点，我不能穿这个去配对呀。但是我想喝椰子水。但好吧，来看看我这边有什么，肯定有什么你可以穿的。嗯，这件怎么样啊？你在开我玩笑吗？这对吸血鬼来说太亮了啦。好哦。啊，你认真的吗？我才不要穿这件呢。我要没衣服了。我等等啊，你真幸运啊。你有我可以穿的了吗？相信我。嗯，你真漂亮。假装你没看到啊。哇哦，太完美了。你真的这么认为吗？你看起来棒极了，我有点特别的东西给你，瞧。哦，哇哦，太棒了。你值得的，它可以衬托出你的造型。嗯哼，你真是太好了，我等不及想戴了呢，我觉得自己真像个吸血鬼。应该就是这样了。是的，就是这样，真是大不同啊。哎，等等，我闻到了食物的味道，而且很新鲜。嗯，哎，等等啊。天哪， Jared 超喜欢你的。不会吧，他刚刚真的一直看着我。健完身以后我们去找他聊天吗？等一下，我可以穿这个吗？当然，很不错，橙色万岁。 Gina， 等一下，你上次刮腿毛是什么时候啊？2001年吗？你的脚真的该剃毛了。嗯，你说的没错，我有时间刮毛吗？我该怎么办啊？啊，看看我的剃刀，现在不能用了啦。啊，
真糟糕，要不然试试看这个。剪刀？才不呢，帮忙出点子而已，真是太糟糕了。等一下，等等，我们的菜瓜布，它，我不懂哎，对，就是它了。首先把它打开，然后撒上一些亮片，超漂亮的，不是吗？只需要这样就可以了。准备好了吗？我真的不懂，可以解释一下吗？还以为你永远不会问呢，向这条新的闪亮裤子打声招呼吧。喜欢吗？我觉得自己像闪闪发亮的女神呢，毛也看不到了，超可爱的说。我们不会迟到吧？对哈，赶快走吧。Gina，你看，怎么了？哦，嘿，我差点没看到你呢 ，Alex， 眼睛很漂亮哦。天哪，你看她的头发多酷啊！待会儿见了。啊哈，有人在吗？说点什么吧。啊，好啊。嗨 ，Gina， 你手腕上是什么？你看。哦，糟了，那试着擦掉它吧。有用吗？啊，不行了，我现在该怎么办？真是超麻烦的。等一下，嘿，那给我，我的水吗？好哦，我只需要这个。拿一把吸管，把头剪下来。很好，现在一直剪，直到你有一大堆小部件，中间腾出一点空间。有看到这条绳子吗？把它固定在桌子上，这样当你穿上部件时，绳子会固定在圆柱。然后把另一端像这样插进来，拉，这样就可以做出这个超酷的图案了。就是这样，纯手工制作的手链，而且是我最喜欢的彩虹颜色。嘿，好，哇哦，能帮我戴上吗？我的荣幸，要打两个结，完全看不到污渍了。去和 Alex 聊天吧。嘿，啊，哦，嘿，坐在我旁边吧。真高兴见到你 ，Gina。哦，他们真可爱。手链真漂亮哎，我真的很喜欢你的风格。谢谢。啊，不错嘛。什么？我忘了有舞会了，得赶快准备好才行。我的头发还好吧，但是加个皇冠会更出众。看看它多闪呢、啊！对，就是这样。好的，但我不能穿这件 T 恤，而且全身上下都不行。好吧，肯定有什么可以穿的。哦，我想就是它了。呜呼，也没很难嘛。看来怎么像星期三呢、啊？不行，这个怎么样？我的蜘蛛感应告诉我，答案是不，绝对不。那这个呢？黑暗又可怕，我把自己吓到了。嘿，这个很可爱，我想就非他莫属了。再见吧，斗篷。你好啊，小美人，又美丽又粉红。超爱的，我可以和你跳这支舞吗？嗯哇！哇，你的舞步真棒！你在哪里学会跳舞的？哦不，等一下，哈哈啊！谁会不穿鞋子去参加舞会啊？真是个卤蛇哎！赤脚去参加舞会，我敢打赌你的脚很臭！啊，你什么蠢幻想啊？不过他说的挺有道理的。这绝对不行，肯定不行。这双吧，好兴奋啊！希望他们合脚，有点紧。好啊，是非常紧，甚至连走路都走不了。啊，就不能把脚用力塞进去吗？整个脚跟都露出来了。啊，现在不能去参加舞会了，是
是最不公平了。哼！哦 ，Ellie， 擦干你的眼泪吧。啊？哇哦，你谁啊？我是你的仙女教母。你该不会刚好有鞋子吧？因为我正好要赤脚去参加毕业舞会呢。哦，这根本不是问题，因为我有这个。给你吧，不用赤脚了，这就是你将要穿的东西。蝴蝶自由的飞翔，看呢、啊？哇哦，真漂亮哎！从来没见过像这样的鞋子。谢谢你，仙女教母。不客气，全都是蝴蝶的功劳，他们很神奇，对吧？我们走吧，快迟到了。来吧，哦。我想我还是自己去吧。嗯，咸的洋芋片比毕业舞会好多了。哇哦，这里有很多可爱的东西呢。哦，看看这包包，太可爱了。啊，那个包包我一定要买，超级闪亮的。等一下，我也要买。不可能，是我先看到的，才不是呢，明明就是，放手！啊，随便啦，我要自己做一个完美的包包，而且它一定会是色彩缤纷的，一定会让你们惊艳的。大家来看看我的包包，是不是很嫉妒啊？而且超贵的。真的很可爱，我知道，让一让，我和我的包包需要一点空间。什么？那个包包超酷的，做得好，没错，是我自己做的，真的假的？我带了点心给大家哦，希望你们都饿了。哎，都没有人看我的包，我要走了。真高兴你们喜欢，别停，继续玩吧。喜欢恶作剧吗？那很有可能你也能跟吸血鬼玩在一起哦。快来看看吧。嘿，是谁给我的礼物啊？投影。当然不是。嗯。啊！是蝙蝠，是蝙蝠！把这些东西从我身上拿走！谁会做这样的事啊？一看就知道是你干的。哈哈，真的很不错呢。该以牙还牙了。我要先把脸给弄白。连眉毛也要。接下来呢？画上这些符号，像这样来画发际线。幸运的是，我的头发已经是黑色的了。再配上浓密的眉毛，然后是眼睛，红色让它们看起来更为深邃，然后黑色看起来会更加的疲倦。你好啊，皱纹。我已经活了好几个世纪了，对吧？是的，肯定需要更多的折痕。你还可以用紫色来进一步的细化面部细节。哎，效果出来了。垮下的双颊，下巴再来一个凹槽，可不能露出粉色的皮肤呢。黑色越多越好。那么接下来呢？牙齿。而这个东西刚刚才吸过血呢。哎，别担心了，这只是个化妆嘛。向吸血鬼之王问好，数学课上面见喽。嘿，是谁把灯给关了？我没看到有人呢。啊，那东西怎么了？
嗯，算了，肯定是停电了。嗯，那是什么？哎，是谁在那儿？那是纸条吗？哼，有点奇怪呀。现在我好紧张哦。我要读一下吗？这是给谁的？像一张卡哎。转过去。你好。好家伙。是。亲爱的，我是德古拉。不。啊看了这么多化妆教程，真是值得啊！哈，又是一个电影之夜。不幸的是，是在 Brian 家里，他总是不停的说话呢。只能调高音量了。我还是可以听到你的声音呢。拜托。哈，已经是最大声了吗？该补充零食了耶。哎，两位，我很快就回来。希望他永远都不要回来。他有闭过嘴吗？我知道让他安静的方法。Chloe， 对了，用你的尖牙来咬我。啊？啊！不，不是认真的啦。哦，好，好诶，在一张羊皮纸上用热胶枪制作一个心形。其实最好做两个，我们现在把它们放在一边晾干，用特殊的化妆胶把干掉的胶粘在上面。用化妆海绵把它跟你的肤色融为一体。用黑色的眼线笔填充中心，然后轻拍上红色的化妆品。假血会让它们看起来更为真实哦。用红笔在咬痕周围打点，看起来呢就像是溅出来的血一样。哎，找到我的零食了。什么？David。Chloe 是真的在做那件事情吗？啦！我必须出去。再见。成功啦！干得好！啊，看看这对小情侣。你腿上是什么？给我的是什么？谢谢啊。我也有东西要给你。哇，你有记得我们的周年纪念日？你认真的吗？这是在搞笑吗？我必须接个电话哈，不好意思，时机真好。他想给我大蒜是吗？好啊，我们可以这样玩玩。拿出大蒜头，戳穿它。然后融化一碗巧克力，是的，把那玩意儿完全浸入，看起来不太像大蒜了，对吧？服务员，等一下把这盘东西拿过来 ，OK？ 嘿，抱歉啊，工作电话。先生，你的巧克力，我没有点这个，但是我是不会拒绝免费巧克力的。好哦。一大口。这是大蒜吗？我需要水，现在。真的是有史以来最糟糕的味道。祝你快乐啊，宝贝儿。这跟你又没有什么关系。好吧，那我去拿小票好了。Hey Brian，
他想在咖啡厅见面，那我最好打扮打扮。皮夹克，我穿起来肯定很好看。哦，我忘了我没有影子。有的时候当个吸血鬼真不容易，真希望我可以更像人类一点。Hey David， 告诉我看起来怎么样？一般吧。认真的吗？但是我想可爱的来个约会。化个妆怎么样？你来给我化妆吗 ？OK。这东西你涂的还不够。哦，是的，这样好多喽。这样才叫做漂亮嘛！不用谢哦。玩得开心点。他在哪里啊？哦，糟糕，没人看到吧？给我过来！嗨 ，Brian， 是我 ，Chloe。你真的？不好意思，我迟到了。哇哦，那是 Chloe 对吧？所以，哦，对不起，等等啊。哦，好哦。他丢下我跑了。难道我的牙齿里有东西吗？哦，我需要照镜子。哦，快轮到我了，好兴奋啊！等等，这打扮颇有意思。哎，谢谢啊！我是在讽刺。拜托，我笑容很美啊！啊，你走吧，没礼貌。哇哦！哦，是我做的吗？我不是故意伤害你的。这是什么蝙蝠啊？你好啊，干嘛施展暴力啊？我想进那场派对。穿成这样，你需要吸血鬼升级，懂我意思吗？哇，我准备动手了。是吸血鬼登场的时候了，如何成为吸血鬼？皮肤白皙，那个我绝对没有。我就像果冻意大利腊肠披萨。快冒啊！拜托，根本都没用。我何必要试啊？又不能干脆换张脸，但我可以试试看，让吸管发挥作用，目标已锁定。等等，吸血鬼 Betty， 这个应该可以等。等等，我来了。哦，真高兴你接了，挠你。你在做什么啊？我要变身啊！好。哦，可怜的小家伙，你要光滑的肌肤吗？那你需要这个。哦，谢谢。这怎么用啊？这个喷嘴又是什么？能把痘痘吸出来吗？嘿，有效哎！真不敢相信，皮肤都洁净了，干净无比，看不到任何瑕疵。但你还是有黑头。用这个，贴在鼻子上面。谢谢哦，这样就贴上去了，感觉还不错。见真章了，看看这堆东西，好恶烂哦！哇哦，这真的是我吗？毛孔看起来都很棒。对，但我看到什么？那是
随便啦。那好吧，现在我皮肤好多了，可以往尖牙前进了，看起来如何？直到一个不行。没有尖牙，我可以用什么呢？好孩子，有什么呢？那这里呢？中奖了，来看看吧。你瞧瞧，好多锐利的角，锉刀我就真的用得到了。我自己来塑形，有效吗？我会怕。不，我需要 Betty 帮忙。啊， Naomi， 怎么了？我需要尖牙。尖牙，像我这种，我以为你永远不会问。看到了吗？谢谢。好的，我准备好了。嘴渣，滚吧！别往下面这里哦。哇，感觉好多了。那是什么？什么？一点也不会痛的。要乖乖别动，懂吗？现在嘴开开。你开好了吗？来，搞定。你确定吗？我看起来像小兔子。哈哈，只是找点乐子。等一下哦。一体冲洗，纸巾，全都完成了。真的吗？哇哦，这是真的很厉，干得好。但是这个够可怕吗？你学得很快。好了，该走了，拜，超爱的。耶，哎呦，至少看起来美极了。那下一步呢？眼睛，这不难吧？哦 ，Betty， 有鹌鹑，又见面啦，该弄眼睛了。想咬我一口吗？哦，要我吗？妹子，我现在吃素啊，素食才是我的菜。味道一样好，先掰了。等等，别走。好冷哦。哇哦，这是什么？出售吸血鬼咬痕，只要5块钱。我最好打电话过去。哦，我要咬一口，谢谢。还真简单。你要咬一口，你找的就是我了。希望你喜欢红眼睛的样子。跟我来。嘿嘿嘿，哇哦！请稍等，能用你的桌子吗？我得营造气氛。果汁？为什么？谢谢。当然，就几件事情。我们看一下啊。哦，我应该有带。对，在这里，皮肤一定要保护好。闻起来也很香。我准备好了。都好了吗？哦，好，我们来吧。感觉很有趣。变化了吗？你咬完我了吗？我得来看看。哇哦，真是鲜红色的！真高兴你满意我的款项。什么？等等哦，5块钱对吧？太棒了！别忘了留网络评论。拜了，再见。看看这个可爱的吸血鬼，这一定会得到很多赞。现在回归正传。头发应该会很有趣。假如我看得到的话了，我的镜子有问题吗？我去问 Betty 吧，或是就用我的荧幕。我
该如何处理头皮屑啊？看看这只死皮，好恶哦！这里该有点什么吧？这里，在这里，头皮干燥的日子屈指可数了。只要把护发素倒进去，盖上盖子后，像这样按摩头皮，去角质效果好，看起来很不错哦。好了，真干净。啊，感觉也舒爽，但是要怎么做造型啊？快点，该干了吧？啊，这样好烦哦。要是用塑胶袋，这样就有进展了。头发都包进去之后，吹热空气进去。好，我觉得可以了，只剩下摇晃一番，都打结了。哦，我喜欢。走开，紧急头发事件，帮帮我。安怎，我头发一团乱，看到没？付钱我就能搞定。哦，我应该有的，你收现金吗？我应该能凑合一下了。这套疯狂的服装，瞧瞧这裤袜，我还真的有想法啊！搞什么？哦，介意我用一下吗？就会帮助你做出完美卷发，跟头发卷一起就行了。你看这有多简单，然后这样包起来。用夹子固定起来。我要等多久啊？让我想想啊，还没好。现在二三还没，一二三，现在可以了。来看看样子吧，只要拉出来。哇哦，你看这头卷发，我喜欢。我俩这没什么了，不过这些得去掉。再见眼镜，你好眼线笔，这会衬托出红宝石色的眼睛，还要红唇跟腮红，你觉得如何？哇哦，你太厉害了。好，我尽力了，趁你在这里。哒啦，不会吧，我还有珠宝啊，非常合身。鞋子呢？我都认不出自己了。啊，我好得意，玩得开心好吗？哦，我进来了。现在呢，冷静，懂吗？嗯哼。大家好啊。哇哦，真高兴认识各位，有努力，钱都有回报了，对吧？女士们，一边去，你看起来格外漂亮。干得好，纳奥米，我任务完成了。妈妈睡得好熟哦，我要让她变得更漂亮，用这个来撑开棺材，一定会很棒的。我真是个艺术家哎，妈妈一定会很惊讶的。啊，发生了什么事啊？我帮你化了妆呢，你看。天哪，你做了什么好事？我看起来像个小丑一样，我得赶快去洗掉才行。但是妈妈，啊，我的手啊！败了，是我夹到的嘛？先把这个福利棒切一段出来，把它挡在棺材的边缘，来试试看吧。我不敢看。啊，我的手没事呢。妈妈，你在里面吗？有人在吗？已经是晚上了吗？啊，我的鼻子真的很痛啊，都是这蠢棺材。妈，冷静点啦，我要把它变成柴火。天哪，他有够激动的。我知道该怎么做了，我要用这个小工具，它可以挡住棺材的门，像这样。你觉得怎么样，妈妈？好极了，亲爱的。这
个游戏真好玩，根本没办法停下来。哇，我超喜欢的。不，不会这样吧，妈咪？发生了什么事啊？灯突然一声蹦，然后就熄灭了，现在一片黑暗，我在玩游戏呢。交给我吧，等一下我得接通电话。 Hello， 我需要你来帮忙，情况紧急，这可不便宜啊，这份工作责任重大嘛，多少钱都没问题，我中大奖了，赶快开始动手吧。啊，这样好多了，终于可以继续玩游戏了。等一下，你在开我玩笑吗？太不公平了啦。现在又怎么样？别担心，宝贝，你看我有什么？我们可以自己做好玩的东西啊，看着，先把手放进洞里，试着找出各种身体部位，然后把它们贴在板子上，你想试试看吗？这看起来蛮有趣的。好，那我了，这真好玩呀，妈妈。哦，我找到了什么了？我觉得那是眼睛。我一定会赢你的。我想应该差不多了。来看看我们的成果吧。看起来好爆笑，我的脸比你的还要糟。我就知道你会喜欢。哈，你有看到那个吗？当然了，这个节目真的太有趣了。啊，看起来像是停电了。嗯，这给了我一个主意呢。这还真是有点恐怖。啊，天哪，有怪物！害怕黑暗的吸血鬼，他跑哪去了？什么？有吸血鬼猎人？别过来！是我了，妈妈。别担心，我只是在玩影子哦。真的吗？我知道啊，我没有害怕啊。好吧，也许有一点点了。等等，那给了我一个点子，你会喜欢这个的，很快就好的。在这边剪一下，那边也剪一下。哇，真太赞了！妈妈，这根本是件艺术品嘛。这是个影子偶剧场。等一下，还有啊，这手电筒我们还需要，把它放回这里。影子偶开始吧。哦，是一只可爱的小蝴蝶，还有什么呢？哇，安可，我喜欢。妈妈，那个是你吗？你在说什么？专心看表演吧。不，这不可能，我不知道那边那个是谁。真的超期待的，妈妈，我好饿哦，怎么这么久啊？服务生跑哪去了？来了，女士们，请慢用。娘，这是什么啊？我是不可能会吃那个的。这是今天的主厨特餐呢。我才不管呢，我是吸血鬼。好吧，我马上回来。快一点，食物来了，一定会很棒的。哦，你看。娘，不要，想想办法了，妈妈。真是令人难以置信。嘿，你最好上点好吃的给我女儿，否则，如果你非得这样的话，这肯定会很痛啊。这样你应该满意了吧？爆浆的眼珠子，请慢用啊。眼珠子，这才像话嘛！我超爱眼珠子的，迫不及待要试试看了。真的超多汁的，超美味的，你可以下去了。真的吗？谢谢，这是给你的，是你应得的。真正中红心。嘿，妈妈，我还想要再来一杯。但是我需要这只眼睛啊。我的肚子还咕噜咕噜叫呢，我需要吃点东西，而且要马上。来看看有什么。这个柜子是空的。真令人失望。终于，虽然不多，但总是一个开始。等等，冰箱，我怎么没有早点想到那个啊？看起来行不通，只有旧面包和蜘蛛，也只好这么办了。真的是越来越绝望了。这里面有什么？哎，一只毛茸茸的蝙蝠。等等，那只是妈妈。Hello， 我被困在里面了。你在干嘛？我正在找零食。又饿了，那个给我吧。我帮你做点东西吧。先腾出一些空间，这个盘子我会需要。先在面包上写个讯息，写点有意义的东西。完美。下一步呢？啊，我知道了，把这些面包弄碎，变成面包屑，然后在上面挤上番茄酱，看起来很棒哦。加上一只可爱的小蝙蝠，蜘蛛当然是很棒的装饰，虫虫永远也不嫌多，就知道这些身体部位都会派上用场。最后，我们的墓碑，这才像一顿大餐嘛，看得我都饿了。你喜欢吗，亲爱的？看起来好好吃哦。好吃。
我也来试试看。这个刚刚教过了，就是这样，然后用双手试试看。你做到了，亲爱的，那我们就真的来飞吧。哇，看他做的好像超简单，你真的好优雅啊，妈妈，要是我也能像那样飞就好了。哇，你真厉害，我整天看着你都没问题。哎呀，你嘴巴真甜。好啊，我来了，我一定可以的，马上就开始了。哼，你假装这个没有发生过好了，这次肯定行。还是停下来吧。嗯，人家已经很努力了，妈妈，再来一次。我知道该怎么做了。哦，你在做什么？买点东西。哇哦，还真快，真是让你兴奋。这肯定能帮上忙的。哇哦，好漂亮哦，我人生第一对训练翅膀。我的小女孩长大了。哇哇，还真是有点激动呢。哇哦，我会飞了，现在没有什么可以阻止我了，一整个火力充沛的感觉。你做得很好，一切都要谢谢你，妈妈。那真是我的女儿哦。哇哦，皮卡丘，放松点，要是我会飞就好了，幻想一下总可以吧。小甜心，你还好吗？我想要飞。就知道这一天总是会来的，站在椅子上，我一步步教你吧。先像这样挥动你的手臂。我可以游。你需要放松。你还好吗？毕竟有一把年纪了，你试试看吧。我来了。哦，我早该料到的。哎呦，摔了个狗吃屎。至少没伤到其他地方。嗯，能该怎么办呢？等一下啊，你看那个救急板，你想的和我想的一样吗？我应该要去急诊室吗？我做了个翅膀给你呢，拿去吧。哇哦，你特别为我做的吗？他们可以帮助你飞哦，试试看嘛。我超级开心的，妈妈，我可以啊，妈妈，我真的在飞呢。哇哦，这真是有史以来最棒的一天。哇哦，这视野真棒。他真的大得太快了，我已经开始想念他了，只剩下你和我了，皮卡丘。该去上课了。哇哦，真的是你吗？嗨，你好啊。我想我恋爱了，你看起来太赞了，我一定是在做梦。啊，你嘴巴真甜，但你不是在做梦哦，我可是100%真的哦，真的有效呢。该来个全雷打了，轻轻摇动我的帽子，他肯定无法抗拒的。我的心蹦蹦跳个不停。惊喜，是我 Annie。 什么 Annie？ 真让我大开眼界。哎，等等我 Annie。这是有史以来最棒的一天了，我的新闺蜜，等不及了。哈，她跑哪去了？只有一个答案 ，Jake。嘿嘿嘿，不，把笔放下。我帮你的娃娃进行了一次大改造，很适合哦。你怎么能这样啊，露蛇？你怎么可以这样对我？看看你，你好恐怖。等一下，也许我可以补救，快来动手吧！先把破旧的衣服脱掉。哼，这个对你做什么啊？真的很恶心啊！那可以丢进垃圾桶了。先试试看清楚这个史莱姆好了，真恶心，而且超级黏。好啦，你终于不再黏糊糊了。现在要帮你擦洗一下，别动哦，你的皮肤等一下就会散发光彩了。别忘了你的脸，会痒吗？相信我，我知道我在做什么。把这些全部擦掉，我真的很嫉妒哎！要是我也有宠爱自己的时间就好了，例如来个迷你水疗日什么的。哇，你看起来好多嘞！但我们不能就此打住，我们还需要一套新衣服。哦，这个不错。太大了，我知道了，来改一改就好了。这边剪一下，那边剪一下。哇，我真的太棒了！一套迷你小丑服，真是可爱，你得试穿一下，希望它很合身。看起来不错啊！哇，真是完美，这些颜色很适合你呢。我们得想想办法处理你的头发，头发太金了。你乖乖坐着哦，虽然不能去美容院，那么就把美容院带到这里来吧。把这个穿上，我不想弄坏你的衣服。我想我们准备好了，先把头发梳一下，把头发梳得又直又整齐。你放松就好，希望你很享受。
现在要加入一些染发剂，先把护发素加入碗中，然后加点红色的染料，应该可以了。把它们好好搅拌一下，准备好了，可以开始染发了。在头发下方放一张铝箔纸，然后把染发剂涂上去，确保涂好涂满，然后用锡箔纸把头发包起来，才会让头发上色。来换换口味吧。另一边我们会用蓝色，我喜欢这个颜色。现在可以折叠锡箔纸了，接着要稍后片刻。时间够久了，来冲水吧。水温如何啊？温暖又舒适，很好。准备好揭晓了吗？哇哦，大家看，来把头发吹干吧，风吹过你的头发真好看。好啦，应该都干了，快速梳理一下，一定超美的。好，来完成造型的最后一步吧。先把头发扎成一束，然后要扭一下，我会需要一个发圈，这样就可以固定好了。真的超级无敌好玩的，我真该开一家娃娃美容业耶，我一定可以成为专业美发师的。这边的工作完成了，我就像艺术家一样，来看看你。哇哦，真太棒了！等一下，你的鞋子呢？这可不好了，我会想出办法的。这些鞋子可能可以穿。我喜欢这一双，把它们穿上吧。但是好像不配啊，该怎么办呢？我知道了，你坐着一下哦，我需要拿个东西。我的热熔胶枪，这就是我需要的。等一下哦。好，不要动，我会在你的脚上挤上胶水，要把脚都盖住，这样我们的模具就做好了。现在来做另一只脚，不能只有一只鞋嘛，小心把它们拿下来，然后用胶带包起来，我需要封住它，像这样把胶带折过来。我想做一只靴子，现在可以来加点颜色了，我会用黄色的指甲油，在指画上面的部分，然后要等它干。现在可以继续涂靴子剩下的部分了，这部分要涂上红色。哇哦，好亮丽啊。现在把鞋子翻过来，用金粉装满它。大家都需要亮晶晶的东西嘛。够了，在底部贴上胶带，然后翻过来把它封好。蓝色的金粉也一样。哇哦，设计师鞋款，看起来超棒的。真希望我也有一双，我超爱的。让我们看看照片。我想全部都准备好了，帽子、衣服和鞋子检查完毕。但好像少了什么，手套。没关系，我知道该怎么做。从这个气球上剪下一小块，这个大小差不多。把它套在你的手上，肯定会非常适合。把它们剪上你的手臂，但别把你弄得一团乱才好。在上面涂上胶水，我会需要很多胶水，整只手都要包住，然后要等它干。小心的在胶水中间切一刀，不要动哦，这样会比较容易滑出来。把棍子插进胶水里，把它涂成蓝色，握着棍子会比较容易上色。然后把边缘涂成黄色，这是袖口。现在要让它干，可以把棍子拿走了。让我们戴上手套吧，先是蓝色的手套，然后是红色的手套。哇哦，这套服装完整了。再来检查一下这张图片，必须要完美无瑕才行。哇哦，你们就像双胞胎一样哎。哇哦，清凉解渴哎，真的挺需要的。糟了，我好像喝太多了，我要尿尿，憋不住了。等等，那是什么？是个娃娃吗？你怎么会在这啊？你看起来真是糟糕，没有冒犯的意思了，我总不能不理你吧？今天是你的幸运日哦，该来个大改造了。先把这一团乱清干净，真的很恶，希望不是鼻涕，黏糊糊的。接着要处理痘痘，可能会弄得很乱。还真大哎，不骗你，我还挺享受这过程的，看起来已经好多了，你看起来容光焕发呢，放松一下吧。然后他们幸福快乐到永远，好浪漫哦。今天真是漫长的一天哎，可以来睡个美容觉了。有了你，我真开心。又过了一天，又一个甜甜圈。等等，那是什么？嘘，我得听清楚才行，有紧急状况呢。突发新闻，吸血鬼非常酷，真的，一直以来我们都误解他们了，所以请记得，吸血鬼他们没有罪。下次看到吸血鬼，记得给他们一个拥抱啊！晚安，还真是始料不及，看来你自由了。啊，怎么回事啊？我们自由了，赶快走吧。等一下，你还不能走？你在说什么？你是说我的娃娃吗？你没听到新闻吗？只有吸血鬼可以放。可是，
我才不会留下我的闺蜜呢。我们就留在这吧。别担心，我也想到办法的，我们俩会一起出去的。哇哦，你看那个，那颜色一定很适合我。我总是幻想自己有丰满的嘴唇，感觉美呆了。Oh yeah， 味道真不错。看什么看啦？还真的有够奇怪的。哦，那是什么？等等，那给了我一个主意。相信我，我知道自己在干嘛。你就舒舒服服的躺着，首先要把你的妆擦掉，空白的画布才好上色，就是这样。然后先来画红色的部分。哇哦，好鲜艳哦！我喜欢这个造型，你看起来超酷的。不过还没画好，现在要把头发剃掉。别动哦，我可不想发生意外。和你的金发说拜拜吧，早就不流行金发了。哇哦，好一个光头啊！没事的，我是有计划的。我们需要找个深一点的颜色。哈，那是什么？一根毛线呢？等等，这可能正是我需要的呢。你黑发看起来会更漂亮，我们会像双胞胎一样。好长啊！接下来呢？让我想想。等等，我的指甲。没错，得帮你做个指甲。既然你不能上美容院，那么就用热熔枪吧，很快就好了。用胶水做出长长的指甲，每根手指都要，然后要等胶水变干，把多余的胶水剪掉。哇哦，看起来真棒，不过还得擦上指甲油。我有个完美的颜色哦，当然是黑色了，这样你看起来会更有戏剧性。我得专心才行，我可不想功亏一篑。成果不错的说，让我看看你。哇哦，你超美的，我们做得真好。不过还有什么不太对劲，这身打扮好像不太行，一点也没有不朽夜行者的风范。你回避一下啦。好多了，华丽极了，我们走吧。嘿，这边我们要走了。好啊。啊，等等，他是吸血鬼吗？看起来无误。好啊，你们可以走了。芝麻开门，就知道行得通。再见了，别惹事啊！还有，别离大神太近啊！糟了，不妙了啦！钥匙在哪？糟糕！ What a great video! We hope you enjoyed it. What was your favorite moment? Let us know in the comments below. Remember to share this video with your friends and don't forget to subscribe to our channel for more great videos just like this one.